想问覆盆子的台语安怎讲？哦，是美秀这边是氧气泡，氧气是泡，伊就甲咱的草莓同款，好，有另外一种的讲法，啊，另外一种的亚呀，有亚生的嘿，亚生的气泡，是所以讲伊这就甲生做甲气泡是有足共的，有行有行啊有行，是外来的嘛，对对对对。嘿，所以我这边的答案是氧气泡。哦，氧气泡啊，像我这边的答案叫做红无啊，红无唔嘛，红无唔嘛，较嘿嘿想也有成。亲像一顶帽啊，有拢一空的在落在头壳顶。碰西无啊？对啊对啊，啊伊是对对对梅嘛，就是唔嘛。正确的答案是美秀的氧气泡。哦，美秀姐啊，伊讲了足好的，就是气泡，咱草莓啦、气泡啦，吼，拢是咧讲即个梅类的嘛，吼是。啊，因为伊生油入来，啊，毋过是安怎伊会叫做覆盆子？嘿，其实伊甲碰石无啊，迄无关系，伊是甲热岛啊有关系。古早咧放热的地方，叫咧放热岛，热岛所以伊迄的就是中一空安尼。